消灾延寿法，消灾延寿法经上也有讲：善男子，若复有人厌世间苦，求长生乐者，怎么样？怎么样？厌世间苦，厌烦、厌恶啊，世间那种烦恼、轮回的痛苦，或者是各种病苦，或者是各种违缘，求长生乐者，究竟圆满的长生乐是正的佛果。那么世间的所谓的乐，要么身体健康，要么顺缘具足，资具不缺等等，这些都是这样。这样在闲静处找一个静的地方，也可以叫做静修房，再严格的话叫闭关房，清净结界。这里讲到结界了，先结界，后面咒衣着，落水，落石，落香，落药，皆咒108遍，服必得长命，就是能够把一些病排除了，能够延年益寿啊，延年益寿，科学也讲，佛法也讲，延年益寿。清净结界咒衣着，就是用大悲咒加持你的衣服或你能够接触到的东西，比方说你的围巾、帽子，这个都是。你比方说我的念珠，我经常用念珠来念佛，可以加持念佛那个念珠嘛。那么我这个念珠就可能有一些不可思议的作用，这个倒是真的哈。我见过一个出家人，他念完了佛，回向完了，必然回向给他这个念珠。哎，我说你好，回向给念珠，实际上加持念珠嘛，一样。着呀，衣就是衣服，着呀就是能够接触到的东西，比方说围巾，围巾你算是衣服吗？还是着呀？就叫它个着吧，啊，或者念珠，或者你的手串，甚至是你的手表等等都可以啊。若水也可以加持水，若食可以加持你的食品，若香可以加持你烧的那香，因为你修法嘛，必然要烧香嘛。烧香在烧香之前，先加持那个香，烧出来以后，除了它具备香的功德以外，照常它具备大悲咒的这种不可思议的妙用。落药，落药是什么？你得病了，我们佛教啊，不是说你得病了可以不吃药。释迦牟尼佛在世的时候，告诉他的弟子说，出家人呀有4事可以接受供养，哪4事呢？一种是饮食吃的，这是一类；一种是汤药医药，这是一类；再一种是衣服穿的，再一种是卧具，卧具就是坐的睡的，包括床啊、被子、铺盖啊等等，我们展开来讲是这样。所以药是能够节省供养的，药也可以供养给僧人，供养给寺院。有很多民间的不同的说法，说送礼不能送药，这是错了，好像送药就不好，送药才好啊。这个人病了，你这里有药，他吃了可能就好，送药为什么不好呢？我出家以前我写过一句话，写过一句什么话呢？药是治病方，酒是变形物，酒是变形物啊。当这个人喝了酒，喝到一定的程度的时候，无论他平常怎样斯文，无论他平常职位怎么高，无论他平常怎么文雅，一喝了酒变形了。药是治病方，酒是变形物。我出家以前跟他们开玩笑说了一句话啊。所以当我们有病的时候啊，把这个药拿到家了，在吃药之前，如果你用大悲咒再去加持的话，效果会更好的。因为我们从医院里拿那个药，仅仅是治的身病，它很难说起降魔，很难说起消业。大悲咒就有激发众生的慈悲心，解开一切冤结，超度亡魂回向功德，大悲咒就有啊。药没有，药治的是人的身体的病，法治的是人的心病，续的是法身慧命，就这含义，结合起来更好一些了。
那么加持108遍，福必得长命。这是大悲咒的消灾延寿法。